世界万航台拢伫台湾新港界，欢迎收看今日节目，我是赵博明阿土啊。观众朋友，今仔日本土确诊来到1000-200人，不过咱真遗憾，听到头一个动静过往的细汉囡仔病例，家长讲送病医过程有延前，总是卫生局讲有照流程来处理。疫情到达2冬半，咱知影，随望咱正熬大兴部署，济代志犹原需要时到时担当。望指挥中心量早拟定儿童就医指引，会当互咱民众甲防疫人员有稳在步数来做代志。嘛，个未来济人需要伫厝内居家检疫、居家健康管理、快筛解除隔离定数这问题，甲保护咱厝内老大人、囡仔人，咱今仔日同齐来讨论。小介现场来宾邀请小儿科诊所职业医师林应仁医师。主持人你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邀请中华民国基层医疗协会副秘书长刘汉忠医师。主持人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。邀请英国注册医师叶定如医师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大先咱先来看儿童染疫死亡的报道。我在开会的时候，听到最难过的消息。就是我们小弟弟离开了人世，在我们半夜的时候走了，我非常的难过，不舍。新北市长侯友宜目屎干目圆，讲话是讲较后甜。伊讲新北市一个2岁查某囡仔确诊，10时赶紧送去病院，过来病情就熊熊恶化做重症。上好病院嘛发声明证实，这个查甫囡仔19半暝，因为为着新冠病毒引起败血症，致使脑干发炎，抢救6天了后，还是得到歹消息，落尾手伫因爸母的陪伴之下行去。双和医院、台大医院所有的小儿重症科的专家，在第一个时间跟市府团队、跟卫生局的伙伴，极力的抢救小弟弟的生命，过程当中再怎么尽力，没有挽回小弟弟的生命，我们深感自责。侯友宜是感觉真自责，目前这个查甫囡仔的爸母嘛因为确诊要入大院，接续嘛会甲因关怀。侯友宜嘛呼吁中央团战备防治相关的规范有真侪限制，应该赶紧做调整。中央嘛会伫20召开儿科专家会议，针对囡仔互医生看的指引，重新拟定方案。希望因为这个事件，会当找出更较好的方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观众朋友，咱来看，今仔日确诊是1600多人吼，这个是新纪录。全国1礼拜以来要开始居家照护的措施，即马大家去坐公共场所吼，拢爱注3重预防针，包括运动馆哦。即马疫情在滚价，我看到美国白宫防疫专家布基博士讲吼，这个群体免疫吼，可能无适合伫这个 COVID-19， 也就是讲，这个病毒会存在足长的时间。咱阁看到新光病院副院长洪主任医师讲，若照日本3%到4%的死亡率来算，台湾这波疫情可能会有3000人到4000人死亡。讲到死亡，咱看到头一个儿童染疫重症死亡的病例，家长讲吼，送病院的过程有延前啊。但是中部长讲，无啥物延前，总是儿童就医的指引吼，明仔载会公布。有人讲，足奇怪，敢毋是有线顶的这个看诊吼？新北市长解说讲，线顶的看诊是用伫居家照护，毋是用伫这个居家隔离者吼。有延前还是无延前？咱即马先来看报道。病毒伫幼童身上罕见进展真紧，断医抢救几啊天，验过事发当时加速指控，通报过程，卫生单位延误送医，18新北市议会民进党团也批评市府后送制度问题，失去黄金救援期。4点半男孩意识不清，到最后7点半才到达双和医院。如果在第一个时间，家属打给中和卫生所就能够打通，那是个小男孩。是不是能够早一点送到医院去？
议员提出真侪质疑，包括家属卫生所电话卡袂通，卡互119各方通知，爱取得卫生所同意才会当派出救护车。批评相关局处的反向联系出现空棚，来回用3点钟，才总算将查某囡仔送医，要求市府补破网，拟定统一窗口，搁建立幼童较紧指引 SOP。那我们也尊重中央，我们不再做进一步的说明。在整个送医的过程中，不管是1922卫生局、消防局以及医院，我们是在传染病防治的一些规范下，我们全力都在做我们该做的事。对于各界的一些意见跟批评，我们会虚心的接受。卫生局强调无进一步回应，也毋过对规个代志强调各局处会将代志做较好，做搁较好。另外，新北市推出的虚拟病房平台为安怎无发挥功用？市长侯友宜讲，其实适用伫厝照护对象，较真查某囡仔属于伫厝隔离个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咱即马先来看儿童染疫死亡的这个时间线吼，大生就是4月13号，伊的爸爸甲伊的姐姐确诊吼，迄暗这个囡仔开始发烧，伊的妈妈打电话去119吼，要求伫厝内隔离。上关键的是4月14号，伫4月14号即天，这个囡仔妈妈带去病院做 PCR。煞就登去处理来等结果吼，总是伫下晡4点的时阵，囡仔开始昏迷。什么时阵送到病院？是暗时7点半吼，中经过3点钟半吼，伊的家属讲，中拢有卡1922甲119吼，因拢要求爱联络这个卫生局吼，这可能有一个延前的状况吼。迄暝就送入去加护病房，到4月15号吼，讲是脑炎家属来放弃急救，到今仔日的透早吼，因为器官衰竭来死亡。咱看到双和病院的听义军院长讲吼，这个病毒伫这个囡仔身躯面顶吼发展了真紧、真严重吼，真罕得看，是较早吼毋捌出现的病例。咱先来请教林医师吼。咱讲儿童得着病毒吼，较袂遐严重，总是咱紧紧就出现一个死亡的病例吼。会互咱较烦恼，也是讲这个囡仔人伊的这个抵抗力啊，可能较无共，也是较弱。无毋对啦，大部分儿童染病普拢是轻症，但是毋是讲一定拢轻症，是加减嘛有人较严重嘛有啦吼。啊，即个病例我是感觉真抱歉啦吼，就是讲是安怎即个囡仔吼，伫找迄个119，叫119。来甲载去病院，啊，结果互拒绝，叫伊讲爱住厝。是，这点我是感觉感觉较有啥物爱检讨的所在。是安怎讲呢？这个囡仔因老爸甲这个因可能因姐姐拢确诊嘛。是。啊，伊已经含这2个人接触啊，啊，伊伫厝里互隔离。理论上伊即马发烧，咱来高度怀疑讲伊已经染病啊。哦，佮讲伊无染病，有染病无染病，是毋是？迄个武汉县咱不卖管啊。一个囡仔，遮细汉的囡仔发烧，佮烧佮足悬，毋是讲小发烧。是。照你讲吼，那一般的情况，伊会带有迄医生看嘛。对。但是伊无法度带有医生看，因为伊用隔离啊，伊袂使互出，伊无法度去互医生管看。啊，你想无嘛？派一个医生。含伊通一个电话，了解伊的情况是毋是有严重无？是。无严重，无要紧，你住厝隔离，无毋对。那真正严重，你嘛是爱处理啊！你袂使讲哦，你是住厝隔离的人，你发虽然是发烧发解较悬，你嘛是爱住厝里，安尼这就毋对。是。所以咱在讲咧居家的照护，就是安来嘛。你一个人轻症也好，无症也好，你是染病的人，你伫厝里，啊，你哪会知伊会发生？较严重的病出来无？是，第一有人去甲监视啊，吼，啊，这监视的人上好就是医生啊，上好就是一个小儿科医生啦。我甲你讲实在，因为这个囡仔2岁的囡仔哦，就拿动物的啦。哦，你要哪知影恁厝里的狗啊、猫啊有破病无破病？你嘛是爱看卖你爱了解讲这个囡仔精神好无？有安尼无要食无啊？哭的声音嘛是真弱，吼啊精神足歹，吼啊困了袂落眠啊，还是讲干那咧昏迷不起啊咧？你嘛爱先了解一下啊。是。你无了解，你讲叫伊住厝里，佫继续等，
安尼这是一点缺点啦，吼。是。当然，咱这事后咧检讨啦，吼，因为咱这居家的照护吼，还无讲真明迄个条文出来啦，吼。是。但是我讲实在，对一个卫生局来讲，你接了，还是讲119来讲，你接了这个案例，你应该找一个医生，含这个病人了解者，因为伊无法度出门嘛，无法度出门，啥物人爱甲了解。上无你敲一个电话，我甲问一下，讲哦，这个人囡仔安怎，烧到偌悬吼？伊是精神好无？要食饭无？困得好势无？会阁想要耍无？是拢安尼那规个咱困眠不起，安尼无饭也毋食，安尼精神作歹吼。这是咧监视，伫咧了解伊的情形啊。你若拢无去插伊，我你就反正你伫咧住厝，你就莫出来，你袂使出来，安尼你就是。有毋对的所在，所以我是有感觉家属有当时咧讲即件代志啊，我是感觉我较同情。是，我是感觉你即个伊联络遐久啊，因为我即摆咧看哦，伊是4月13日发生烧较足悬啊。对。4月14了的暗时，较去较病院哦，这中午的时间，卫生单位有做啥物处理？你有派一个医护人员去甲了解伊的情形无？你其他人若讲无派一个医护人员，伊甲了解情形，讲叫伊讲，你着住厝隔离，你不管你发烧毋发烧，你着写甲我住厝里，安尼你就是毋对的所在。是。所以我是感觉这爱了解这个代志嘛。你一个囡仔，尤其是这个是幼囡仔哦，老爸老母若讲，今仔你的囡仔若讲一个2岁囡仔烧甲足悬，你敢会讲叫伊住厝拢莫插伊？你嘛是带个医生看卖咧啊，看讲有安怎无啊？是。那有需要有严重无？吼，需要食药无？需要带无？你袂使拢无插伊啊！袂使讲因为你是居家隔离的人，你就是爱住厝，袂使一定袂使甲我出啊！是。所以这点爱检讨啦，我是感觉爱检讨。当然这是台湾第一个案例啦，所以大家可能较无经会当了解啦，但是我感觉事后一定爱检讨这件代志，是。病虽然是大部分拢轻症，但是对一个囡仔来讲，发觉足悬的些，不管伊是毋是武汉肺炎，伊本来就是爱了解伊有啥物问题，因为伊袂当出门嘛。今仔日伊若我都出门，安尼就无代志，伊会当带用看嘛。你今仔个拖，什么个带什么做迄个核酸的检验啦，吼，叫伊带等，叫伊等甲昏迷，你较处理，这点是爱检讨，我是感觉爱检讨啦，吼。是。若是来讲，这个身体状况吼，咱看到因有病毒感染吼，各有这个败血症这个脑干、脑炎这2种病毒感染甲败血症，敢是无共款的这个因端？咱讲吼，破病有当时会个增加一个歹菌的迄个感染啦。是。比如讲，咱即摆讲流行感冒就好啦。咱流行感冒的人咧，理论上是病毒。但是是安怎因拢死伫肺炎，就是讲流行感冒感染迄阵，伊会破坏你的迄个即个呼吸道的迄个组织。是。呼吸道的组织若破坏了呢，一寡歹菌哦，就走入去啊。走入去了就变做歹菌的迄个细菌性的感染，就是讲迄个感染的细菌走入去的感染，就变做败血症，就是安尼来。是。所以伊应该是除了即个武汉肺炎的感染以外呢。可能因为器官啊、组织已经互即个病毒破坏了，遮一寡歹菌哦，都走入去，走入去了就变做有歹菌的感染，所以2个病做伙来，当然伊是死伫脑干的脑炎，迄就是脑干就是咱咧讲的，咱咧控制咱的喘气啦、心脏咧跳动的中心啦，即个所在是真重要的所在，即个所在若真正歹去吼。真正是拢较无救啦，有影足侪病吼，有当时足侪病毒嘛，有当时会拄着会碰到即个引起的脑炎的代志嘛。引起脑炎开始是，所以即个囡仔有救筋有当时就是安尼来啊。即个脑炎迄阵，就有当时会救筋昏迷不醒，人精神就拢歹血压也降落来啊，心脏可能有当袂跳，喘气也袂喘。迄阵就是动静啊，无法度啊，所以这救甲安尼，逐项药拢甲用甲嘛是无法度啊。当然，是毋是讲较早发现，是毋是第当救会得？无一定啦，我讲无一定。但是照你讲啦，一个囡仔已经烧甲遮悬啊，伫厝袂当出来，你爱派一个医护人员、医生爱去甲了解，了解讲伊有安怎无？
你袂使讲甲放互伊去，讲你袂使出就是袂使出，啊，我无做啥物代志，干你个等你继续等，安尼就毋对的所在啦。是，咱来继续请教刘医师吼。伫一般的这个定数来讲，我若是卡119，讲阮兜有一个人发烧足悬的吼，敢会当联伊派救护车，还是讲爱联络，真正爱联络卫生局？我想即马因为疫情的关系啦吼，所以有做侪代志拢要经过卫生局，啊，佮落去联络以后，才落去处理吼。那当然啦，咱搁讲到等下即个囡仔吼，即个囡仔2岁吼，伫咱小儿科的迄个咧看病人的迄个经验内底啦吼，你一个囡仔2岁发烧、烧关烧，家长已经紧张甲挡袂牢啊啦吼，所以一定是紧走去病院来看。啊，我想即个所在，当然咱是尾也搁倒来做检讨啦吼。因为伊咧发烧的时阵，实际上伊迄阵去病院去做 PCR， 迄阵已经实际上是咧发烧啊吼。啊我想若会当讲迄个阵甲留到病院内底的时阵吼，可能我想迄个规个情形会较就是较袂讲像即摆安尼结果的时候，就是中有一寡处理感觉上安尼无遐水气的所在吼。但是即个囡仔咧发烧的时阵，实际上小儿科医师吼，阮安尼看囡仔看遮侪年啊吼，阮有当时咧看这1岁2岁的囡仔内底，实际上阮对这囡仔迄个敏感度吼，我想毋是讲一般医生也是迄个医护人员会当感觉，因为你会感觉讲即个囡仔牙叫吼，即个囡仔无啥着。无啥着，伊烧甲遮悬，是毋是有啥物原因伫咧吼？所以阮一般来讲，小儿科医师伫即个方面做敏感的，做敏感的嘿，所以伊会做会去抓着即个美角，抓着伊的迄个问题伫倒。咱拄仔有咧问一个问题嘛，咱旧年迄阵迄个阿法迄阵咧流行的时候，咱有请咱的病人吼，就是讲迄阵预防射也无讲介济吼，COVID-19的预防射也无讲介济时候，咱有请病人去做2支射吼。一支就是流感吼，第2支就是迄个肺炎链球菌吼，即2支射。啊，为什么迄阵因为伫美国啦，伫因先进的国家，因咧流行的时阵，足侪病人拢有迄个难做伙，吼，所以为什么迄个伊本来就肺炎，啊，有遮个问题的时阵吼，所以伊的死亡率就变足悬的吼。啊，所以你讲因为讲伊的抵抗力较歹的时阵，伊会个引起其他感染嘛，即种机会真大吼。是。好，观众朋友，咱过来看吼，这个囡仔因为重症来死亡吼，咱的尾草是安怎？咱看到台儿童病院的院长王立民医师讲吼，这个病毒甲流感有相像啊，伫这个儿童身躯顶吼，会突然间就变做脑炎，病毒无去攻击气管，煞去攻击脑部吼，都是发生了才会知影。过来这个中基医师中基的病院昌平医师讲吼，6个月到5岁之间的儿童吼，若是染到Omicron吼，会变做这个热慢金啦，都是会带吼，安尼都爱特别来注意。啊，讲到这个儿童染病吼，疫苗都是一个真大的问题。咱知影2岁的儿童即马是无疫苗通好做啦。咱来请教林医师吼，那伫这款状况来讲，遮细汉的囡仔吼，一般咱应该爱安怎来甲保护？尤其是即马疫情在这个小团的时阵，就是啦，咱即马毋免讲2岁啦，连即马是12岁以下拢无做疫苗啊。是。啊，即马5岁到11岁，即马要开放会当做。啊，5岁以下嘛是佫无做啊。对。啊，所以要哪甲保护这？比如讲要顾即个囡仔的人，是大人，包括即个年母啦，还是讲是大人，拢爱做嘛。是，你若拢有做，你就等于甲保护即个幼囡仔共款嘛。是，哦，所以咱有来则讲是安怎讲，顾即个囡仔人、大人一定爱做，就是安尼嘛。哦啊，所以即个幼囡仔讲实大部分虽然是着拢轻着，但是就是我讲袂当做歹运的，我毋知要怎讲。啊，即个歹运嘛，毋是讲干那武汉肺炎才有啦。是，流行感冒啦，佮肠病毒，你看咱的肠病毒、肠病毒迄喙的破空迄。迄嘛是像安尼啊！你染着肠病毒，足侪话已经到咱伫个1998年，迄阵咱有肠病毒71型在流行迄阵，足侪病人差不多台湾迄阵差不多7、80个死亡拢囡仔，是死伫啥物所在？拢死伫脑炎。共款即个意思。是。吼，所以有一寡病毒呢，伊毋是干那攻击，你讲你细胞啊，攻击啥物所在？有当时会攻击到脑去。啊，伊若攻击到脑去呢，
你就是脑炎安尼，究竟会昏迷不醒，吼啊，甚至就死亡，吼。所以两岁囡仔咧，哎，咱顾囡仔的人吼，一定爱去注意方式，像讲你注3针，啊，当然你爱清洁啦，就喙暗爱夹咧吼，爱扎咧，爱手爱好好洗，尤其要处囡仔要抱囡仔要甲浸迄阵，千万一定爱好好洗手，是，吼，啊，尽量吼，尤其若出门去外口转来吼，衫爱小换一下，爱洗一下身躯的，才来抱囡仔，安尼比较较安全啦吼。因为即摆囡仔都无疫苗通做啊，哦，啊，所以到尾啊是毋是有疫苗通做，毋知啦，想要即摆是一个久长年了，讲囡仔会当做会到吼，一个足久的代志，足侪疫苗咧发展，不管疫苗啊药物，拢对大人先研究，哦，大人做了无问题，啊个你看18岁以上叫做大人，18岁以上无问题，对18岁搁推到12岁，搁这一个阶段，12岁无问题。12岁推到6岁，6岁无问题，6岁推到超3岁、2岁安尼左右，啊，这无问题，搁2岁到6个月，拢时常安尼咧做啊。所以你要甲囡仔会当做个久长的代志，所以伫即个期间内面，要顾囡仔的人一定要好好注意方式，啊，好好甲这卫生创好势，较袂去黏着囡仔。哦，啊，像这厝里吼，讲实在，你要叫许大人讲吼。讲做甲完全吼，无一点嚟讲足困难。伊伫咧家庭内面的传染是足容易的，足困难去讲隔离甲足完全讲袂一点就办，足困难的代志啦。因为你大家拢住做伙嘛，啊，疫情啦，所以厨房啦、客厅啦，所以甚至医门床拢会传染着啊。所以我想是真遗憾，就是讲伊即个囡仔会死亡啊。当然我是感觉事外爱检讨是安怎伊做迄个。这个 PCR 核酸的检迄阵，到底是由医生先看过无？哦，医生来讲，迄阵你甲看讲，要甲验迄阵先看伊讲，这个囡仔感觉精神怪怪哦，是毋是较严重吼？是毋是知影讲会较严重？若讲迄阵会当佫，迄就是第2阶段。第1个阶段是发烧迄阵，应该派人去甲了解讲伊的情形安怎无？是，因为袂当出门。第二个阶段是因老母敢若无互隔离的快，咱无因会当出门。老母陪伊去做这个 PCR 核酸的检验，啊，迄个检验迄阵，医生到底有看到这个囡仔无？还是敢若甲采检啊，就叫伊走啊？是，吼，因为有当时你敢若摕来采检啊，对伊来讲，伊敢若做采检，伊无做检查，因为伫这个疫情之下，伊了解讲伊厝里是有感染啦，有当时医生嘛无啥介意甲处理呢。我就敢若甲伊采检，还是讲有护士去采检的，啊，采检了，你就赶紧走啊！伊无去甲听讲你心脏安怎、喘气安怎。吼，了解讲伊精神安怎，有当时无做遐济代志，啊，所以伊一步一步啊，佫拖到暗时，已经人去昏迷不起啊，较送去病院去插管，迄就是要较插管，就是根本就袂喘气，毋则咧插管。是，所以即个阶段有几个阶段会当检讨啦，但是我讲实在，因为第一个吼，大家拢无经验，会当原谅啦，讲实在这真困难啦。讲伊遐无法度100%保证啥物人一定袂安怎啦，吼。是讲会当较谨慎的愈好啦，吼。好，咱讲到症状吼，咱来看美国的这个疾管中心提供的资料。你若是厝内囡仔有这款情形，你就要较注意哦。就是讲，若是有腹肚痛、走腹啦、目睭会红啊，还是讲头晕吼。下血啊，起沁哦，还是会吐吼，这个状况你都要较注意。若是出现讲袂喘气，还是胸坎会痛，佮昏迷去吼，喙唇甲指甲的这个色水吼反白，还是反乌，都要连伊送病院吼。咱来请教老医师，做一个这个小儿科的医师吼，对这个资料敢有佮需要来补充的？咱即摆病人吼，欧米康实际上。这是拢较严重的吼，啊，你若讲，若这严重的病人来的时阵，实际上咱心内拢有数啊啦吼，是，吼，都感觉这个囡仔有问题，吼，这个囡仔有问题。啊，咱较上困难就是先开始的症头吼，咱有写讲几个六个症头啊，就是讲你有发烧、有嗽、有流鼻、有杂鼻吼，啊，迄个有嗽，啊，有会喘吼，等等这问题，这个所在是先开始有问题的时阵，你要诊断无简单。哦，非常无简单。他们一般的感冒、一般的流感，实际上是足歹分的吼。除了有一个就是讲，伊的迄个味觉还是嗅觉吼有出问题的时阵吼，
你可能较会去想到迄，若无含一般的镜头是无做歹分呢，除了你做筛检吼。是。啊，你若讲已经行到即个拄啊，咱这个镜头的时阵吼，实际上应该拢是有问题啊啦，差不多拢是要收大院啊吼。哦。嘿，所以这电脑是中正，咱电脑只要一看到都会知影。是。啊，咱台湾的有咧讲的一寡镜头吼，内底伊拄啊美国这 CDC 有写出来嘛吼。有黄立明院长有咧讲吼，院长有咧讲，你若巴肚疼、吐、甲落屎，原来真侪哦。哦，所以这就含咱即马有一个病毒叫做落塔巴有一个病毒咧流行，就是所谓胃感冒性的胃肠炎吼。即马这最近足侪，啊，实际上含镜头含这有成无？真成。是。所以咱咧看病人时，你要甲分讲伊是毋是 COVID-19 吼？实际上哦，阮足侪拢是依靠啥？你有去接受啥物其他的病人，然后还是讲有啥物？咱咧问的所谓的 TOCC 的问题，遮个吼，遮个实际上互阮较侪讯息互阮吼。若无你若干那讲要用伊的临床的遮个镜头来讲的时阵吼，实际上非常无简单。是非常无简单。是好。咱知影吼，即马咱台湾老大人的注射率也无够，啊，幼稚的囡仔吼也无即个疫苗通好注吼。为着保护遮个人，咱即个大人需要注3档预防针，注好满吼。啊，即马去公共的场所拢需要注预防针，遮个报道咱大声来看。其实我们感觉很不被尊重。这个配套的措施，其实我们根本来不及反应。指挥中心宣布，22号开始要注3剂疫苗，才会当来到健身房。民众党立法院党团经记者会业者是真不满。会员朋友问我们怎么样请假，怎么样退费。我想这些很多问题，我们根本就是应接不暇。未来如果在现场遇到任何冲突，我们的员工怎么办？业者对着指挥中心、甲健身房、甲8大5路场所合作伙啦，防疫是感觉真不满。强调不是所有会员拢有注3剂疫苗，到时阵也是有人要求退钱。对着这财务原本就无好的健身产业来讲，恐惊的是头壳没咧烧。那我想大家都是遵守指挥中心的规定，但第一个规定要有科学的根据，第二个你规定出来你要有配套的措施。如果今天这样的措施一下去，4月22号开始，民众跟健身房、健身产业有这样的合约纠纷，这个责任谁来负？这个健身产业它的重要目的事业主管机关是体育署，那我想说那个还是。有关于这个配套措施的部分，还是由体育署回应比较适当。看有什么样子的方式可以帮助业者、帮助消费者，我们尽量把这样子的一个冲突把它降到最低。那我们会再来跟那个卫福部这边来做个沟通。两个机关拢讲爱听对方的，不过拢无结论。民众党立委蔡壁如是也跟两个机关讨论了，来向民众党团来讲明要安怎来应应健身房业者啊个消费者不满。记者张志勇台北路台北报道。好，观众朋友，咱来看到吼，22号开始吼，就是你爱注3档预防针，才会当去坐所在啦。尤其是2种因素吼，就是你会接触到无特定的人士，也是讲你无法度维持有效的社交距离，这款的场所你就需要注3档预防针，才会当去吼。头一个是宗教活动啦，若是去进香啦，也是去射箭啦，同款拢是会接触到无特定的人士，啊，无法度维持社交距离。另外，伫运动馆内底，伊的状况是同款吼，过来团体的旅游吼，这样因素是你会去接触到无特定的人士。过来，咱讲这个8大行业吼，算讲是歌厅啦、舞厅啦、酒店啦，遮个所在。你会接触到无特定的人士啊，同款嘛，你咧啉酒唱歌，可能无法度维持这个有效的社交距离吼。总是咱要问一个问题，就是讲运动馆若是爱注3档预防针，不过即摆你去餐厅吼，可能唔免。咱大先来请教这个叶医师吼，外国伫这个市内这个通风啊，遮个措施是安怎做？因为讲你感觉是安怎？运动馆需要3档啊？餐厅煞唔免。好，所以阮爱先来讲一个外国的研究在做啥。所以伊咧2020年的时阵，伊的这个防疫 message， 敢若洗手、戴喙安，啊维持这个社交的距离，3点啊尔。但是到 Delta 的时阵，伊看到通风最重要的。哦。这个通风，
愈来愈重要，尤其是 Delta 以后会加的 Delta 跟 Omicron， 伊真正足够传的。是。对，所以因都突破这个喙癌的这个防线，伊会用这种阮叫这个气溶胶的方法来传出去。啊，传出去，气溶胶上惊啥？上惊这个外口，因为通风足好的，啊嘛，足惊这个。那个厝内，你甲通风做好，啊，这个传播的这个危险就会大大的降低。是，对啊，这是一个法国的研究来看，在厝内甲外口会传播的这个危险是倒一个较严重，当然嘛是这个厝内上严重，尤其是咧通风无好的时阵，你这个危险都大大的提升安尼对，所以你的通风就愈来愈重要。啊，这个运动房都问题就是在通风。哦。啊，你每一个人都翕咧内底，啊，即马个会使你咧运动的时阵，甲喙癌摕掉嘛，对。啊，安尼就会形成一个较好甲这个病毒传出去的这个可能。啊，在去年这个香港啊有发生一个这个运动馆的这个事件啊，就发生就足侪人就捌到这个病毒，所以爱安怎把这个危险甲你降低呢？其实阮都爱甲通风做好。啊，这个是英国咧好一个运动啊，一个计划。是。啊，所以因叫 co-trace 的这个 study， 因都是爱去这个 monitor 每一个学校的通风做甲好，还是无好？啊，用啥物来做是上准的？来去看伊的这个 CO2 二氧化碳的这个浓度。因为人较济的时阵，通风阁无好的时阵，你的二氧化碳就会升悬。啊，所以因咧每一个学校的这个教室，拢放一个这个二氧化碳的侦测器。来去看，啥物时阵你就用红灯出现，啊，你学校的老师就爱较注意的，爱甲这个窗仔门拍好开，就爱注意这个通风。啊，若是通风好的时阵，你就免遮紧张。所以伊就做少侪遮的方法来去降低这个传播的这个风险。是。叶秘书，你听我讲者，看我的理解敢对还是唔对吼？就是讲，伫运动馆甲餐厅吼，需要甲通风做好，敢是因为讲伫运动，还是咧食物件的时阵，咱拢会甲喙安拔落来，所以迄个通风，互即个空气会当流通是足重要，袂较袂去挖到病毒。对，尤其是这个厝内会使甲喙安摕掉的即个环境。通风真正有够重要的，但是其实挂喙暗的环境，通风嘛是最重要的。哦，对，这就是为什么国外你拄则咧放的时阵，拢放外口啊尔，先放外口。你咧外口会使啉酒，你咧外口会使食饭，你咧外口会使甲人讲话，因为这外口的这个风险是较低，对，因为通风真好，所以你这个病毒的这个颗粒啊浓度吼。在外口是足紧都在稀释掉，是。但是在厝内的时阵，你会使飞足远的。哦，对，嘛会飞较久就对。对，好，咱即摆来请教林医师吼，咱看起来即摆的措施，安尼看起来吼，大家伫去公共场所的时阵，挂喙安嘛，爱注3重预防针才会当去啊。安尼看起来，未来疫情的发展，敢会是讲伫厝内即个密切的接触者上高感互相挖来挖去吼，安尼嘛是讲未来感染者可能就是讲伫厝内啊伫社区内底安尼咧传。无问题啊，咱是安怎讲要求因注3针哦？其实注3针了，你得病的机会足少的。啊，佮讲互你得病，你也是轻症，较无症头。吼，啊，你的病毒伫你的身躯也袂伤久，是真紧就会排掉。啊，你室外，你想看卖啦？室外空气偌济，室内空气偌济，你伫室外讲的一个病毒，若讲有嘛，飞到毋知走去倒去啊？啊，伫室内。拢无，若无通风，伊伫累积，愈来愈浓度愈悬，你着感染的机会就足大嘛。啊，我是感觉即个3针即个政策是对，应该是真早就爱实施。哦。安怎讲呢？咱前一阵你知影，咱有一阵疫苗无啥人要做，因为台湾疫情袂歹。迄阵阮一个诊所一工做无10支迄阵。
哦，迄阵就爱实施啊，迄阵就叫讲你无甲我住，我袂使互你去餐厅食饭，袂使运动，又袂使去什物去公共，又袂使去参加暗暝迄个演唱会。是，迄阵就爱实施啊，啊你即摆实施迄阵伤紧嘛，所以一寡迄个健身房、这运动室的这个经营者，即摆真反大。因感觉讲，伤紧啊！才几工尔，你就要叫我讲无做3针，袂当来再运动。是。啊是讲旅游者，啊我都有约好啊，啊你人老订好啊，飞机票啊订好啊，巴士啊订好啊，旅馆啊订好啊，你甲我讲什么2礼拜了，你无住，你袂使出去佚佗啊。是。所以变做安尼，所以实施来讲会当较早，愈好。啊，这政策是对的。这个政策因为你台湾要开放，第一个要件就是你大概迄个医用社的注射的比率爱足悬嘛。对。悬到是毋是爱到90几%？应该你想看国外即嘛吼，足侪开放的国家，英国、欧洲、美国，甚至美国、加拿大，因足侪拢已经吼足悬注射率足悬啊，所以应该开放，互你去啊，大家拢自由啊。所以你即摆注3针。是为了大家的自由，嘛是包括你的自由呢。对。吼，所以一定应该是爱做啦。啊，但是你其实即摆注射率佫较好啊，因为即摆咱疫情较歹嘛，大家会惊着。啊，佫讲你实施了，我即摆在诊所咧注医用社，我有大家问讲，啊你是安怎即摆开咧注第1针、第2针？伊讲袂使，我即摆无做吼，我公司讲我袂使入去公司上班啊。哦。好，伊即摆就有限制。伊就知影讲我爱做无做，啊是讲啊我要出去佚佗啊无做我袂当出去佚佗啊，伊就爱做啊，哦，所以这个政策是对，只是愈早实施愈好。哦，啊你若愈早实施啊，有一个宽限期，互这个营业的这个，不管是旅游业啦，还是讲迄个运动式的健身房，互因有一个期限，哦，互因了解讲。你无甲我做，你就袂使来，互因一个期限，安尼因就较无话讲。啊，主要是即摆是讲伤短，伊伤短伊无法度适应，吼，啊变做了足侪钱，含即个顾客有一寡纠纷，所以伊即摆发生即个反弹，就是安尼来的嘛。是。所以我感觉政策应该较早实施的，应该本来就是应该安尼做的嘛。你毋但干那鼓励，即摆做1针有当时会当摕1000块，你知毋知？有的人是为了1000块来做的嘛有，嘛有人为了讲伊无做吼，伊无法度。继续上班呢？我有一个病人来做，迄阵甲我讲来讲，拜托你会当甲我日期吼，甲我改较头前的无？啊若无吼，我袂当继续工作啊咧。我袂使，这照规定哪会使安尼讲什么叫我甲我改日期？你今仔做就是今仔日的日期，我袂当违者文书的啊。所以确实是有效。啊，这个有效呢，应该较早实施的愈好嘛吼。啊，只是讲这个早晚实施啊，对啦。我对啦，我想。紧慢是爱实施，啊，愈早实施愈好啦。啊，若无咱台湾永远封锁，毋是讲干那你无问题，我大家拢限制啊，大家拢受到限制啊。台湾的规个经济拢限制掉的啊，无法度自由啊。所以我想是安尼，为着大家自由，应该赶紧来做的，爱做嘛。袂当做的就无法度，迄个囡仔12岁以下你无法度做就无法度做。啊，但你会当做的人，你爱赶紧做，你无要做，安尼大家拢为着你去受害啊。是，好，咱继续来请教刘医师吼。咱看到这个宗教活动吼，这个注3档预防车才会当参加吼，这感觉起来有一个空棚吼。咱知影后个月白沙屯妈祖就要去北港进香啊。啊，你若做过香灯卡，你就知影讲进香的这个过程中间，哪有讲逐一个路口拢有人咧甲你检查，要对就对啊。啊，这款的空棚，咱要安怎处理？这讲到等下就是咧讲这个疫苗护照的这个概念啦吼。是。实际上注3针会当出来哦，你讲会当出来看演唱会，会当参加妈祖的迄个出巡吼。是。啊，会当去运迄个健身房。哦，啊，实际上我嘛感觉会当去餐厅若会当完了注3针才入去，这也是愈好吼。啊，迄个咱有一个咧韩国遐有一个病例吼，就是讲伊餐厅内底人有一个确诊的，伊拍一个尻枪以后，规餐厅的人全部拢着吼，除了服务生，吼，除了服务生，为啥服务生无着？因为服务生有挂喙罨，吼，咱讲挂喙罨会当减少25%的迄个吼会着的迄个机会，是，哦，所以咱讲
带挂喙安，你配合即个3针的预防车吼，3针预防车你即马你若规定落去，反正规定落去，大家都会拢去做啊嘛。你看要去缀妈祖出巡的人，大家拢嘛紧去做，无做第3针就去做第3针。是。安尼大家拢咱即个方法。就是有一个鼓励的作用，互大家会当紧甲第3针做咧。迄阵啊，第3针迄阵咧慢慢咧拖45%、46%吼，尾下来变50%，迄阵啊时间拖甲足久诶。要讲妈祖要出巡啊，大家都拢去做啊吼。所以实际上这是一个好诶政策啦吼，一个好诶政策。咱政府若会当愈较早处理诶时阵吼，都实际上是会当变甲做水气诶吼，做甲做水诶，较袂就可能就袂有即马人咧抗议啦啥吼，这个问题出来。实际上你讲运动房爱做3针无？迄做啦，这为虾米？你就反正就是甲做，你去好好做运动嘛吼，安尼毋是保护你家己嘛，保护别人，安尼这是介好两全其美诶代志啊。是，观众朋友。规定爱做3重预防车，才会当去坐公共场所吼。这事实上是为着开放啦，咱即马边境嘛要开放哦，调整这个居家隔离甲居家检疫的措施吼，分2种。居家隔离就是你为国外转来，爱先进行这个居家检疫吼。这个居家检疫即马的新规定是。落地了后先做 PCR， 过来10天，第10天了后做快筛。这个本地是这个中间吼，爱做2-3摆快筛，即马甲取消吼。另外，你若是确诊者的密切接触者，你就爱居家隔离。最后接触迄天吼，算0开始，到10天的时阵，同款是做1摆的快筛。中本地需要做2-3摆快筛，即马嘛是取消。快筛了后。做7天的自主的健康管理吼，这个措施即摆是放较零哦。规定方面吼，咱看到上重要的东西讲，你若是违反着这个居家隔离甲居家检疫的规定吼，违反居家隔离，你可能会罚新台币6万块到30万；若是违反居家检疫4个拍照吼，会罚1万块到10万块啦。咱来请教林医师吼，这个措施咱。看到渐渐要甲放零吼，敢是因为讲为世界各国的经验来讲吼，Omicron在传的时阵，你用足激烈的手段，敢若是较无效哦。这上重要的政策的目的就是讲，病医无够用啊，病房无够用啊。哦。你今仔日你中检验的目的是啥？中若有检验，譬如讲伊第3天、第4天你检验阳性，你安怎？你甲送去病院啦，即摆毋免啦。是，反正我就不管你有无啦，你佫有病毒无，你就有感染嘛无感染，不管啦。我上重要是你尾仔出门迄阵，到底是佫有病毒无，会当处理无，安尼尔啦。是。你中若真正讲出现讲有病毒，你若讲敢若轻症，我嘛免插你，你嘛是继续在内面啦。当然，伊即几天内面，咱嘛是会甲讲，你若有啥物症头，你嘛是会当敲电话出来讲啦，了解一下吼。讲，比如讲我中。第3天、第4天，我比做足严重，咧喘气会喘啊，迄阵嘛是爱甲伊送出来嘛，送出来治疗嘛是爱送出来治疗。但是你若拢轻症，你就继续住迄个检验所，还是讲住厝里，继续搁住咧就好啊，毋免出门啊，毋免送去病院啊嘛。因为你病院无遐济啦，无遐济病房啊，即摆严重性愈来愈厉害，即摆一天1600个啊。我看明仔载2000几个都有可能，过来3000、4000、5000几万都有啊。你哪遐济病人通用？无啊嘛，你所以即摆是爱用尽量减轻这个负担嘛。你就是第一遍验，上尾再验一遍，安尼就好啊嘛。上重要是你出门迄阵，佫有问题无？安尼尔嘛。是。讲实在吼，满街啊拢足侪病毒啊。我讲，我甲伊讲一个代志，有一个诊所，伊讲伊有一天。伊咧分迄个快筛的快筛剂吼，互病人一分互10外个，是，其中就4个阳性，你想看觅？比如说悬的，伊毋是讲，这个人毋是讲有接触到啥物货，伊是干那一般来看病尔咧。哦。一般看病可能是较先感冒，分10外支出去，4个是阳性，满街啊拢是啊，是，只是你无验尔。你若甲验的就有啊，但是慢慢免紧张啊。
99.6%拢是轻症甲无症头的。是。啊，其实嘛免伤紧张啦吼。我今仔看一个笑话讲，啊，我今仔无头路，我8%是死亡。啊，我若有头路去工作，我上计是0.0几个%会发生死亡咧，所以伊嘛要继续工作。哦。伊无工作无钱啊。是。无法度生活，你就无法度维持生活啊。是。啊，但是你继续工作，啊是安怎？你上计发生感染，大部分拢轻症嘛，啊发生重症死亡比例足低嘛。是。所以你嘛是要冒这个险啦吼，啊这个险虽然是有，但是真少啦，吼啊，所以我讲这个Omicron这个时代，咱大家唔免伤惊遐，上帝讲你若真正发生重症，你要赶去病院，目前嘛是有药通医啊。是。吼，有一寡药会当预防你变做重症，嘛有一寡药会当治疗重症，吼啊只是嘛有不幸的人会发生死亡，所以。今仔迄个洪医师，即个成功的洪医师、洪副院长咧讲，伊讲什物死亡可能偌济人，但是我看比率应该无遐悬啊。我看咱台湾的死亡率吼，差不多2%尔啦。1万个大概目前到目前为止，是1万个可能是死2、3个安尼尔啦。哦，所以咱估计呢，可能咱台湾的假设有300万人会去染病，应该是死几百个安尼啦。理论哪甲算起来是差死几百，无像日本讲3%，伊讲伊3%的死亡率，啊台湾毋是3%的死亡率，台湾可能是100%的死亡率啦。所以伊估计讲台湾的死几千人的，但是若讲照目前的迄个统计来讲，可能台湾会死几百个啦，毋是死几千个。事实上，到今即马死800个，大家都已经挡袂牢，都有政治的效应。死几百个迄是过去的代志，迄是武汉肺炎、阿尔法。Delta 迄阵的代志，我讲即摆是 Omicron， 即摆 Omicron， 咱即摆统计是1月，甲即摆拢是 Omicron 的时代。伫即个时代，咱的死亡率差3%啦，上计是安尼尔啦，无遐悬。你看，重症才3%尔，啊，但是咱即摆死的人大概目前4个嘛，对，其实无遐济啦，可能佫要差几百个啦。是，我想，咱袂当讲，咱当然是即个命当然是逐项无法度讲用钱去买的，但是哦。这个咱嘛是，这个病讲实在，你无死伫这，有当时有一寡足侪病，因为你无法度医，因为你疫情的关系，癌症的代志啦，啊，佮什物开刀的代志啥，因为这疫情的代志，足侪刀袂当开，足侪治疗袂当治疗，你干那死的有可能比这个较济啊。是。哦，所以是啊，是安怎讲？希望大家关于你注射，互你莫变做重症，就是这个目的啊。你维护这医疗的量能。互大家会当去做，互医生会当去做其他的，会当去救较侪人，毋是干那救这个病尔啦。是，叶医师，咱看到吼，台湾即马虽然侪措施在放零啊，咱总是咱有配套的措施吼，包括着居家检疫啦、居家隔离啦。啊，英国的状况，伫伊个防疫完全放零了后，敢有别种的措施来配搭？哦，对，伊是意外的正月27号的时阵，甲大部分的措施拢放互零去，啊，伊嘛会做足侪的研究来去看因的医疗是有问题还是无问题，啊，死亡的人啊有较侪还是无较侪，所以正月甲2月看出来的数字都是死亡的人，因为 COVID 死亡的人其实无足侪。哦，那这死亡的总数比对这个5年的平均是较低，所以英国伫咧。2022年，正月甲2月的死亡的人比过去5年的平均数佫较低，所以 Omicron 无造成伊较侪人死亡。是，对，就是讲防疫放零，有有在做研究，在看这个规个社会的状况，就对。对，啊，伊看来的资料其实是互人足安心的啦，对，是无伤侪问题，但是伊的预防下甲伊的抗体的这个浓度啊，比例大概99%以上。哦，因会当安尼是因为预防下资料有比咱台湾较好啦。观众朋友，咱来看吼，你若是居家隔离，也是一礼拜了后要做的这个居家照护吼，有一个线顶健康疫苗的 App， 你会当伫线顶请医生来甲你看诊吼。用这个健康疫苗的 App， 你摕到这个药单，然后伊会甲你配搭，就是你厝附近吼，会当送药到你的厝的这个药局，你就去联络药局，甲药师确认你的基本资料啊，你的
用药仔的历史啊，要安怎摕到药仔送药的时间，遮的即个较幼路的细节吼，过来，佮透过即个 app， 将你的药单送互药师，然后就会用你的亲人啊，还是朋友代替你去领，还是讲药师送药仔到你的厝吼，咱来请教刘医师。即个健康营养，即摆是咱准备要开始居家照护的即个期间，咱咧使用的即个 app 吼，针对即个遮的措施吼，你感觉咱应该爱安怎使用，还是讲未来即个量真大的时阵，咱即摆量能敢有够？咱2020年的吼，3月的时阵吼，实际上咱的基层的基层的医师都已经去拜访咱的市长部长吼。迄阵啊，就讲到其中一项就是即个视讯的即个问题吼。迄阵啊是讲你即个病人若是讲住厝的吼，咧隔离的时阵吼，你有你的你分区分流吼。啊，你像人总讲我即摆艋舺区，我有40个病人，我找10个40个病人，找4个医生，一个顾10个吼。啊，每工含伊联络，啊有啥物毛病啦，啊需要爱摕药啊啦，爱创啥的时阵吼，都用即个医师来帮忙伊处理遮个问题。啊，所以迄阵啊真早，迄阵啊就开始咧想遮个问题啊。啊，即个咱的量能会当做无？实际上应该是无问题吼。以咱台湾即摆本身的水准吼，咱来处理遮个问题，只是讲。迄阵啊，你看2年前啊吼，2年前实际上阮都已经咧含伊讲这项代志啊。啊，2年后都用掉啊啦吼，即摆用掉啊。啊，我是感觉讲吼，实际上以咱的基层的即个医生的即个能力吼，啊，甲你分流，啊，甲迄个大的病人当然去送去大中心啊嘛，对吧？啊，基层的时阵来到3工来处理这个问题的时阵吼，实际上是 OK 的啦，实际上无问题。是。啊，若讲这是。居家隔离哦，若是亲像咱拄则讲的迄个囡仔，迄个状况，伫厝内发烧啊，还是讲症状足严重的时阵，咱即摆看到的是，迄个儿童伊的病例吼，是无法度有一个标准的做法吼。啊，明仔载若是公布即个儿童就医的即个指引，这内底刘医师，你感觉需要有啥物款的资讯，互咱的民众？实际上新北市吼已经公布啊啦吼，新北市已经公布，我感觉伊内底写的都相当好啦吼。哦，家长吼有一个有一寡讲安怎看到囡仔安怎的时阵，你要有一个警觉心吼，有一个警觉心。那当然你若讲佮甲咱的分区分流的即个方式，甲做入来，甲配入来吼。配入来时，因为实际上即摆医师公会每一个所在医师公拢做健全的。哦，你讲我即摆伫台北市医师公会，我选1000个医生，啊来斗3工来做这居家的即个处理的时阵，我每一项有配合的医生甲配合的病人的时阵，这会当甲顾甲真好势呢。是。啊，即摆这医师公会目前每一项拢伫其他的所在。高雄即摆嘛开始咧做啊，高雄嘛开始咧做啊。因找高雄1111间的诊所吼，落去配合，啊，所以实际上我感觉这是一个真好的制度啦吼。啊，咱慢慢要开吼，就是轻症你甲放在厝内底嘛吼，啊，重症你就分流嘛，啊，就去病院，咱嘛袂影响到咱一直咧讲医疗的量能吼，就是袂使甲大病院占满。哦，香港一开始的时候就是这个问题嘛，伊轻症就甲病院拢占满去啊。啊，你重症的人去放在诊所，放在个急诊的，放在所在无法度好甲治疗，安尼就可惜啊啦吼。是。好，最后咱来请教林医师吼，伫你的这个诊所内底，拄则讲到实际上这个家仔路面顶吼，拢四家拢是病毒啊。啊，伫你的诊所内底来看病的囡仔，差不多你的估计。阳性率是安怎？我是无迄个验啦吼，但是你想看嘛，无症头的感染的人，无症头占一半。是，这个人敢会来看病，敢会来验？袂啊，无完全无症头啊。是，轻症佫其中占一半，啊，这一半的人，伊嘛当作那感冒咧，伊敢会去找什么医生讲要验？伊嘛无爱验啊，尤其囡仔，你要甲伊弄片啊，遐困难的代志呢。所以足侪拢无验的啦。是。你其实咱若讲像迄个家人有一个爱心采检，规个城市拢大概拢甲分，迄阵吼才会正确啦。啊，你若讲敢若有正态，
其实咱足侪这千几个吼，足侪是有较明显的镜头的人，啊，甲含这较明显镜头的人接触的人去验的人数是1600。哦。啊，你若讲遐拢完全无去验的，佫足侪咧啦。实际上都是轻症论，应该是佫较悬才对。就是讲足侪轻症的，甲无镜头的人根本就袂验啦，无去验嘛。所以咱这一个冰山的理论，浮伫水面的，遐是一部分尔，沉伫水内面的，还佫足侪咧啦。是。所以我相信，毋是干16个啦，16个是一个足少的估计啦，足侪拢是比咱实际上较低嘛。实际上应该是比这足侪啦。是。所以我想咱也免伤惊，其实咱台湾目前还佫真安稳啦吼。或者你真正有问题，赶紧找医生，按就对啊啦。啊若赶紧要验就赶紧验，啊上重要是你用啥做好，啊你含病毒接触，你若袂啥物问题，安尼上重要。其他吼拢较袂遐重要啦。是，多谢3位来宾，台湾新安界，明仔载再会。